寂寞的时候别唱情歌，伤心的时候别听慢歌。哇，这好像一副对联啊。对呀、啊。那请杰伦说一下横批吧。你要正常还是不正常了？正常就是通常是这个金玉满堂富贵春。对不起，这跟这歌没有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这个正常的不好，不正常就还是来点不正常的。一切都是情非得已。哇，他的音柱很粗。对，有点信手拈来啊。对对，悠然自得。对对对，是这感觉。哎，又讲成语耶！哎，搞什么？谢霆锋讲成语，你们才要拍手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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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来一句啊，来一句。啊，待会儿。哦，他的音量时大时小。哦。猴啊！这是我刚才他说这段话，的确让我很感叹。忽大忽小。不好意思，没关系。